世界中你不知道的秘密。在上一期的凌晨零点，突然出现了一只非常大的外星人。学姐告诉我，为了稳定，也为了你的安全，用彼岸花封住这个方块。但忽然之间又有一只蝎子出来了，不一会儿它又消失了，这可把我吓坏了。在学姐的指令下，我将所有的彼岸花种了非常非常多，把这个方块围的是水泄不通，这样子应该就没有怪物出来难为我了吧。下一步我就要等待凌晨4点钟的到来，我想这样就应该没有问题了。我拿出爬梯放到方块上，我爬了上去。现在我就要静静地等待凌晨4点钟的到来，希望不再有什么不好的事情。现在怎么又是凌晨2点？我又听到了那个奇怪的声音，哦的一声。啊，这究竟是什么情况？我看了看周围，好像又有点不对。我去，怎么这么多爆爆弹呀？我问学姐。学姐说前面的那一关是黑龙设置的机关，那是第一关，现在又来到了2点，这是第二关。都说了黑龙他设置了陷阱，这一下居然黑龙的蛋碎了。妈呀，这个给我吓坏了。凌晨0点是黑龙的头颅碎了，这一次是黑龙的蛋碎了。出现了这么多爆爆蛋，难道两者有联系？但是这一关我可不怕，我用了所有的炸药桶送给爆爆蛋，爆爆蛋非常的喜欢，看来这一关还是很好过的。小伙伴们，下期更精彩。